到的是有关于森林，然后森林中以乔木为主，然后有灌木、草本、仙苔等植物，有些动物是依赖它们生存的。全世界的森林面积有40亿公顷，就是占陆地的1/3。公园、行道树和家庭树木，虽然并非是纯正的森林。有啊，刚刚。1跟8没有2。多少？第6。在寒带、在温带、20、亚热带、 16、7、森林生态系统分为针叶林、昼叶林及热带雨林3种。叶林4、5个而已。对，我们就6个，没有问题。北市超强水中生物科。落叶林带的分布不像针叶林带呈连续状，它们分布在北美、西欧、东南等区域。热带雨林分布主要在赤道附近南美洲和东南亚的气候。因为温度变化小，一样风每天都会下雨。森林中有很多生物，比如说这张图，像有蛇、飞鼠，还有一些鸟，它们画的什么小的。然后比较特别说这个飞蛇，飞蛇分布在东南亚的热带雨林，它们可以滑行24年。它们有无与伦比的空气动力学知识，因此充分利用自行形态变化飞蛇会将自己的身体变成一个平面，还1分钟。然后借助身体的左右活动来获得生物。下降加速，它下降会快速来获取中间滑行的起始速度，并保证之后在东方继续滑行。有没有什么问题？有。好。主编号码是什么？好。20、16、7、31。20、16、7、31、1、8。报告的同学好像是这一位耶，还来。然后还有没有什么其他问题要问的？白目哦。听不清楚啊。拍到了啦。拍到。好来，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的？好来，如果没有的话，请先给他